节奏，不能只是穿着。hiphop 是自由言论代表，这适者生存。hiphop 是改变的开始，它使你变得更认真。生活不同，不是每人都懂。男人、女人，是什么才是平等？为什么变出多种的性格，假的变成真的，真的变成假的，自己叫自己那个。我的心献给你，就当我欠你的。大大的名气，就认定你是万能的。道德伦理，盘根在脑里持有，在课本里的胡言乱语，外面就飘着。